在经过草原第一天的相处之后，明道愈加的确定王鸥不太会和异性朋友相处，在他的身上始终裹着一层厚厚的壳。我觉得有点距离感，我觉得好像点不着他。敲不开这层壳，就无法看到王鸥的真心。因为我觉得他在某一个程度上还是缺乏勇气，我希望他能够提起勇气来面对他本来可能没有勇气面对的事情。在去呼伦贝尔之前，王鸥为了感谢明道陪他一起去为孩子们送早餐，特意邀请明道来自己家里。我是很有诚意的，请你吃一顿饭，甚至我自己亲自下厨做给你吃。正是这次的邀请，让明道感觉到了王鸥内心的一些纠结。我应该要在我能够做的范围内，在某些特定条件下破冰。你心里面有一些解不开的结，可是在跟我相处的过程中可能会解开。来点小番茄，这里，这个吧，天气。真的吗？嗯，好。买一点酸奶，这酸奶蛮好喝的。真的？嗯。请进。那我要进来喽。对，是不是？哎，你随便坐。其实你冰箱里就几乎是塞满东西哦。我喜欢就是往冰箱里买很多东西。其实很多时候是我吃不完，我觉得有点浪费，但是我又希望就是显得家里面不要一个人很空荡，然后冰箱也很空荡，就显得很可怜。就是家里会有请就好多朋友来聚餐，或者不会，我不太喜欢那么多人到家里来。如果跟我特别特别好的朋友，可能就三五个人。我忘了，我帮你吧，我帮你吧。我以为你要带上。你姐在前面吗？对啊。这样比较像礼物。礼物啊。好了，你出去。啊。你没有在那里看着我，我都忘记下面该做什么了。不要你不，怎么又进来了？你出去吧，不能让你动手。我觉得，不，你不要。好，对不起，不是我怕你削到手。你不要试了，你不要，你不要碰，千万不要碰啊，千万不要碰啊。应该还可以。好，要不切块的让我来。不要，就是他不要我帮忙，太过于想要执着这个成果是你的，而忽略了你身边的人。来吧，我们来吃饭。开动吧。嗯。还可以吗？嗯。不要演。你要尝尝这两块很得意的牛排吗？来啊，来。你觉得呢？我觉得很好。不会很好，肉嘛。你说不要吃这个了，吃这个没事。好爱演，太好吃了。这么会宽慰人，是不是觉得不好吃啊？是不是油太多了？我觉得都很好，为什么你一直老是这样说啊？你还吃得下吗？你再说做的不好，我有点想生气了。好，对，没有必要，就是我觉得很好。好，嗯，你觉得好就好。所以你一直以来从小就很独立，就是习惯自己来。习惯性独立。嗯，不太习惯给人机会。嗯。不太习惯别人太过多的关注我、关心我，我会不知所措。为什么这么关心我？是有别的什么事情吗？也许就是
比较喜欢你，会比较欣赏你了。但是我就是比较习惯性觉得说，哦，不想欠别人什么的。好，比如说有一个人喜欢你，但你对他没有那么强烈的感觉，你会怎么样？就是比如说你感受到他的关心，然后，如果不喜欢对方，或者是说没有这个意思，是不是要说清楚？那你有什么对我有什么感觉，或者是说，我觉得还挺任性的，然后也，还蛮大男孩的感觉，所以你希望我不要任性？其实我没有觉得这样不好，但是我觉得任性这个东西呢，也是我羡慕的。我觉得这个是你很幸福的地方，是因为真的有一群人在保护你，是代表你真的有资本去任性的。那这样说，我会觉得挺心疼的，连自己本来的性格、本来的模样都得刻意的压抑，我觉得好辛苦。没关系，在我这里不用，你可以做你想做的事情。就是我有一个就是愿望，我想看到就是你笑。今天就挺开心的，而且我挺爱笑的，笑点也很低。目前为止我看到你的所有的笑容里面，就是都还在礼貌的范围里。那我不是觉得怎么样，但我只是希望就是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或者是我挺期待看到你笑，应该怎么说。我们在相处上面，我没有觉得那个笑是非常放松的情况下，我必须他放松，我们才有机会了解真正的彼此的状态，你才有机会跟对方碰触。我觉得我现在跟他好像隔着玻璃吧，我看到你了，看到你了，你看到我了，看到我了，但我碰不到你，我感受不到他的温度。我希望他能够放松，把这道玻璃去掉，我能够看到放松的他。我想给你做一个，其实蛮粗糙的，但其实我想给你做一个表演。表演呢？就是你知道看过《大话西游》吗？我是至尊宝。至尊宝一个人就很哀伤的，走着走着，突然发现城门上有一男一女，听说已经站了三天三夜了。女生说：“真的非得走吗？难道你一点都不爱我吗？我一点都不爱你。”这个时候，至尊宝大踏步走过去，紧紧抱住他。他说：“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摆在我的面前，可是我不懂得珍惜，等到失去了才后悔莫及。尘世间最后悔的事莫过于此。如果上天再给我一次机会，我们都应该对那个人说我爱他。”表演结束了，谢谢。怎么想来的这个？不知道，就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在这个时候想跟你说这段话。如果有一天碰到那一个人的话，就是你会错过吗？内心在沉默了好久，说我应该怎么回答他这个事情。但是我真的现在没有办法回答你，说我是不是应该珍惜你。没事。对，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回答你，但是希望有一天吧可以告诉你。有一天吧，兔子他说有一天，有一天我们就会知道他现在想不想错过。
所以我希望很宽阔的地方，他可以丢掉一些他自己很强烈的自我防备，用这样的方式敲开他厚重的壳，然后让我们彼此都更轻松了。我希望你能回到自己心里。起码吧。我洗哪一批？这一批。你好呀。哇，它还蛮结实的。我们为什么应该先应该先喂一喂它？哎呦。哦，没事没事，哎，哦，乖乖乖乖乖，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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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别站，他就行了。哎呦哎呦，挡着他。来，往这边来。哎，大家先带他走两，走一下吧。好，乖啊，乖乖。你想吃点草吗？哦，不要不要不要了，不要吗？我看你还是不要跟他太靠近。我一看到他跟马接触的时候，他对于马的所有的事情都告诉我，他对马相当的陌生，包含不应该在马旁边有的举动，然后所以我有点担心，我也很纠结。那我可以上去了？可以。来，看一下，蹲进去。好。我往后退。把你那给我，可以啊，你坐好啊。哎，这样好，这样好。哇塞，那感觉好好啊。你可以吗？你可以。都没有磨脚吗？不磨脚。没有，不会。一切都可以，是吧？可以。我其实有点硬着头皮带他去骑。对我而言，我会对于他的很多状况感到担心。我觉得在这里骑马跟在马场骑马完全不一样，爽，太爽了。那个时刻我是非常开心的，因为有他在控制，我只要坐着就好，不用太担心。我们要跑起来吗？不要，不要。好想跑啊。你怎么那么放心啊？我担心的要死，因为我带你出来，我得保护你的安全。不用担心啊，我好害怕，不是，我真的好害怕。你小心一点，你要小心一点。不要怕，不要怕，你会救我的。我救不了啊，有时候。你相信我，我当然值得开心。可是另外一边，我就会觉得说，怎么会那么不懂得保护自己呢？怎么会那么大意呢？导致我非常紧张，我必须保护他。其实我们要过河啊，骑过去啊，我觉得有点危险，我还是我跟你骑一匹马。不是吧，这个河水不会很深吗？不知道在那个过程中会怎么样。好，我觉得有点担心。哎，你看你看你看怎么回事，听话一点，快快快快快快，因为我掉过你，所以我必须要下来，我必须要跟你骑一匹马，控制你的马，然后过河。来，哎，走，你可以吗？来，你这个给我，你这个给我，你别拉，你拉太紧。哇！哇！哇塞！哇！好酷！骑马过河。小心啊！好棒，上去吧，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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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走走。哦哦，哇，小心小心小心啊。哦，看到羊了。哇塞，怎么那么多羊，这怎么赶呢？小时候看琼瑶剧浪漫。要不你就谈一段吧。我是相信这种爱情是会有的，不可能会在我身上。你所有形容爱情的词骗冰冷冷，不相信。知道什么？打开微信摇电视，5块2秒杀明星同款黑凤梨情侣礼物，新人更享千元网易严选红包。有机好酸奶，身心更轻盈，畅听我们相爱吧，精彩稍后继续。一抹透亮，绿线水光，自然堂素颜霜提醒您，精彩继续。
请我们相爱吧，由伊利畅心有机酸奶冠名播出。有机好酸奶，身心更轻盈。黑凤梨喜欢你，打开微信摇电视参与互动，将赢得节目明星同款千元黑凤梨大礼包，更有百万网易严选直检券等你来拿。本节目由自然堂素颜霜美丽呈现，一抹透亮，立现水光，自然堂素颜霜。我们相爱吧，由一汽丰田全新卡罗拉全程相伴，让幸福盛放。本节目由呵护我们相爱的每一天，生而性感的曼妮芬品牌赞助播出。在各有态度的网易新闻，订阅江苏卫视网易号，看更有料新闻，参与我们相爱吧之爱有天意话题互动，赢取精美礼品。走走。小心！啊！在那个当下，马站起来了。啊，小心！很本能的人就是会往后倒嘛。哇！小心！你别绳子别拉着。啊！你一往后倒，你就越拉绳子嘛，马就越往后。我都觉得那一瞬间我没有要倒，倒了以后我就完蛋了。我知道马一站起来的时候，你其实要尽你的全力往前把缰绳放掉，他就会解除那一个状况的。好，没事，吓死我了。我当时真的有被吓到，但是我内心又觉得说，就有一个人在，我就不害怕了。加油啊！好乖哈，哇，乖哈，好棒，好棒，好棒，乖。有羊，有马。还有新鲜的空气，还有很好的太阳，还有一个很开心的伙伴。有伙伴啊，我对伙伴这两个字相当介意。当下与其他说伙伴，我更希望他用一个最简单的事情，就是我觉得这个时候有你在真好。伙伴就感觉有点没有性别。总之一切都很好。是啊。哎，其实你有没有觉得在这个地方，虽然刚是有一点紧张，但其实两个人骑匹马还觉得挺浪漫。啊，看到羊了！哇塞，怎么那么多羊？这怎么赶呢？这羊太多了，我们都下来休息一下，马也休息一下。对，当时那种氛围就是羊在吃草，有夕阳，有青草，有新鲜的空气。身边的这个人，我觉得这一切都很美好。我的手套里面全都湿了，估计是刚才拽缰绳紧张的。我有一个逻辑哦，就是如果有人从小到大，然后啥也不担心，代表他运气很好。像我就运气不好，所以我什么事都很小心。不一定，不能这么讲，因为有你嘛，所以我会觉得说，哦，那后面有个人，所以你不会觉得。太担心，大不了两个人一起摔嘛，如果我一个人摔，你去拉人就跟你摔就 OK 了。垫背。反正我可能习惯了这种比较乐观的这种状态吧。我从小别人跟我讲什么很大的事情，比如说，你知道吗？天要塌了。嗯。我会觉得，是吗？真的会塌吗？为什么？就是我不会有特别大的反应的，心电图很平静的那种，不会有这种啊。很大的起伏。那你们怎么当起演员来呢？当演员是因为梦想，小时候看琼瑶剧看的啊，就觉得哇，怎么这么的浪漫，然后觉得不可信。明确一点的说法，就是你不觉得会发生在你身上吧？应该是这么说。我是相信这种爱情是会有的，对，但是就是不可能会在我身上，或不可能在我身边的人就会发生。这种事情可能也就只能做演员能感受这么多的这种不一样的人生的起伏吗？你拍过武林戏吧？很少，就是我拍那种都是拿枪打死男生的那种，结果演了那么多年戏，从来没有演过这种山崩地裂的爱情，好难过，好沮丧。很期待，要不你就谈一段吗？
每一段其实都挺认真的，但是你知道这种事情会蛮受伤的，因为你每一次都很认真的情况就是会每一次都很受伤，不管是最后的结局是你放手的还是别人放手的，都会觉得挺受伤的。你毕竟是真的投入吗？其实我觉得现在更多的人结婚是因为说合适，他有房子，然后我可以生孩子以后不用工作，他可以养得起我们，就是其实诸如此类的这种，可能两个人性格并不那么合得来，而且需要女生去迁就男方。哎呀，没事，他喜欢喝酒，他喝吧，反正他知道回来就好。但我始终觉得这不是婚姻的主要目的。以照顾为出发点的爱情，你也不能说它就不是爱情。每一个人希望的不一样，比方说有的人他就觉得我男朋友能够每天陪我很重要，有的人他就觉得我的老公有很大的成就很重要，有没有每天陪我不重要，但你不能说这个希望老公有很大成就的就是因为他不爱他，不是。可是我会觉得那种爱情不长久吗？因为身边有太多这样的例子告诉你，其实这件事情不那么乐观啊。你是不是没有遇到过什么特别好的人？我坦白说，我会一直感觉你的所有的言语里面对感情这件事情就是非常的，坦白说我认为是负面的。我观察到的他心里还是很柔弱的嘛，可是为什么不能说呢？承认自己的脆弱不是问题啊。我明明是个很正能量的人啊，我很乐观啊，刚才都快摔下去了，你都吓死了，我都没事啊。因为你抱着必死的决心，不怕死跟乐观是两件事哦。不怕死本来就很乐观。乐观我怕死。因为你不怕死，你才可以乐观啊，这是你的前提。不信，我们把刚刚所有的词全部调出来，你所有形容爱情的词，骗，没那么好骗。就用我没有说他是那种。抱着冰冷冷不相信。冰冷冷是我的个性，并不代表我不相信爱情。我就是说，男生可能主动一点去跟女生讲，只是这是男生主动，也是代表我悲观吗？不是，不是在这个部分。没关系，你怎么弄都可以，我可以，我可以接受。干嘛要将就啊？我没有将就。接受就是将就。我可以接受，是因为我知道你心里怎么想。知道什么？他自己的个性，他自己的。对很多事情的理解，他非常非常个人，就是他放不下很多东西，他在跟男孩子的相处上面太过于极端了，很冷，很热，很冷，很热，我真的认为他不懂得怎么跟男生相处，而我怎么帮他？哎，你过来，靠近我一点。看得见夕阳吗？看得见。美吧？还不错。你不觉得这样也很好吗？嗯。我很确定为什么你谈的恋爱都不顺利啊。为什么？啊，因为你不懂得跟男生相处啊。因为你不懂得跟男生相处。这么长时间以来，我知道我自己的这个问题。但是从来没有人这么直接戳心的，就是把这句话直接扔出来，这句话就实实的扎在你的心上。这就是我的病。小红，其实没有那么难，真的，不要有那么强烈的感觉去看待这个事情，其实没有那么难。其实跟找到你爱的另外一半，就像你找到你的朋友一样，不也就自然而然就到你身边了吗？其实没有那么难，真的没有那么难。换一个想法看看这件事情，没有那么难，真的。他说没那么难，然后我就忍不住哭了。我觉得他可能真的有特别特别了解我内心的想法。
不用害怕，不用害怕。觉得恋爱对我来讲很难很难，遇到一个喜欢的人对我来讲很难很难，但是这个世界上真的是会有一个愿意了解你的人。希望自己还是可以再积极一些，面对自己意识到的问题可以去做出一些相应的改变，真的可以适当的放开自己吧。他脆弱的地方被你打开了，我认为他这个时候需要的是支持，所以我当他的支持，我希望我能够给他这样的力量，发现然后正视他在爱情之中的问题。我希望他真的先让我当他最好的朋友，再看后面怎么样。不需要一下子就到那里，你不需要一把交出你自己，这是最完美的开始。